逆行者遭遇鬼探头，事故自然就找上了门。我们来看发生在宁波慈溪的一起电动自行车与轿车相撞的事故。鬼探头不管是驾驶员还是行人都要重视，对于汽车而言，要时刻记着超车看车头，会车看车尾，要注意和你并行的车子动向，跟着它行进就可以有效地杜绝事故发生。另外到路口呢，要养成宁慢三分不抢一秒的习惯，而非机动车驾驶员和行人过路口也要多多注意观察，不要抢行，更不能违反交通法规。